你居然把这么一个心狠手辣的江洋大盗说服了！我本来说的就有理吗？他跟我从小一块长大，跟亲弟弟一样，经常跟我和锦绣玩。他本来想要跟我叙叙旧的，没想到你带了一帮府兵来。哦，那这次是我的错了，我耽误你立大功了。奴婢不敢。 以后不管你去哪儿，我都希望你保护好自己。这次的伤，我不想再看到了。是，可是三公子，他没有真的陷害我，他从小家破人亡，眼睁睁看着父母死，村子又被毁了，所以，他才会动了杀天下贪官的心。你还有我。啊？ 还有这里的所有人，今后我们都是一家人。这儿就是你的家。奴婢不敢僭越。我常自问心中有丘壑，可却偏偏对你无可奈何。三公子。 三公子，时候不早了，您回去吧。让我再陪陪你好不好？你睡了我就走了。